大家好，欢迎收看财子学堂基金全球投资报。这个单元就是老实基金报你安心。我们接下来就请陈一兄来为我们解析一下过去这几年的新兴市场基金，从各种数值来比较它们。好的，我们在之前呢曾经提过说这个新市场哈，那么从去年到今年的话，它新市场基金表现的并不是很好，所以有的时候呢，如果我们要照之前的这个条件去挑，就是今年正报酬，结果发现好像没有正报酬的，是，然后就变成负报酬，负的比较少的啊。那么像这档的话呢，富兰克林的小型哈，那么新兴市场小型啊，它的负报酬它是低于平均值的。那么同时呢哈，以它的这个 Sharpe ratio 来讲的话哈，那么是也是低于同类型的平均。 Sharpe ratio 是正值会比较好一点哈，所以如果负的比同业少哈，这也是算是还算优质的基金。我们看下一页。下一页。好，下一页的话呢就是它评估指标。那么之前也跟大家分享过哈，我蛮重视的呢，除了这个标准差跟 beta 之外，另外常看的就是 Sharpe ratio 啊 ,Sharpe 指标，那么还有杰森指标哈，那么这两栏哈。那目前来看呢，在这五年以来哈，这档基金呢在2011年这两年有出现负报酬，不过2012 2013 2014 2015的话基本上都是属于正值，所以这个是属于一个还不错的优质基金。我们看下一页。好，另外一档挑出来的是霸凌全球新兴市场欧元配型 A 类的。那么呢我们刚刚提过它负报酬负的比全市场的平均值还要少，是还可以。好，那么排名的话呢也是还可以，只是说呢它的夏普值的话没有大于零，不过是呢比全市场的这个负值还要稍微少一点，是还可以。看下一页。好，下一页的部分的话呢，刚刚所提到的不管在夏普指标的部分或者杰森指标的部分，那么它在2011年有出现一个负报酬的情形，2013年也有出现负报酬的情形。好，所以五年之内好，那么有三年好是属于啊正值，那么五年然后有两年的话是小于零，好，所以呢这个是一个还算可以的好的优质基金。看下一页。好，下一页的部分呢我们提到的是联博的新兴市场，这是霸凌的。霸凌的这个联博的哈，我们刚刚讲的是霸凌的，那这档是联博的哈。那联博的话一样，它是属于啊它的平均的投资报酬率哈，那么是亏的比市场的平均值还要少。然后呢在它的夏普值的部分呢哈，虽然也是负的，我们讲说大于零比较好，但是呢它也比市场上的负值稍微少一点哈，所以是属于呢还是属于优质的这个族群。我们看下一页。好，下一页的部分呢哈，因为它只有两 年，对，两年的这个数值可以去做观察。那我们刚刚提到说呢，不管在夏普值的部分或杰森指标的部分基本上都大于零。那么当然呢刚刚提过，比如说霸凌或富兰克林，他们在2011年的时候呢在杰森还有夏普指标的部分的话都有出现一个负值的现象。那么霸凌的话在2013年还有出现负值的现象。那但是呢联博并没有这两个时间可以去做比较。不过基本上这个资料提供给大家作为参考，这是我们从条件里面选出来在这一两年新兴市场表现不好，但是他们的表现还相对稳健的新兴市场股票型基金。我想各位投资人现在都已经对过去这几年的新兴市场的基金都有一些了解。那至于这些指数，我们之前都曾经为大家解释过，如果大家还搞不清楚没有关系，我们第一个会开课，第二个我们未来的基金全球投资报里面还会有更详细的解释，请各位投资人密切订阅几集来上课。好，本期就为大家介绍到这边，下期再会，谢谢。